Hello， 大家好。我们在科罗拉多州丹佛，现在在前往滑雪场的路上。早上8点整，我们预计9:30到那里。现在来到了滑雪板租借店，我不用租板，他们几个需要。这家店去特别大，这边全是鞋子，然后那边是板，还有很多衣服可以卖。哦，尴尬了，他这边没有手套租，然后我们都没有手套，而且他5点就关门了。就之前那家店是6点关门的，这家店5点就关门了。就可能今天玩的不是很尽兴，最重要是没有手套租。如果买副手套，大概要50刀。30刀到50刀，租手套只要5刀。哎，就出门忘带手套。我还算好，刚刚问了一下，他说 Loveland 就是我们的滑雪场是有的租手套的，那里是8刀，之前我们租是5刀，那差3刀也问题不大，至少有的租就行。我在这看到了，昨天我在雪山上看到那种 snowshoeing， 是的，登山雪地鞋。OK， 我们现在租好滑雪装备，然后就前往雪山了。惨的一批啊！我们又来到这家店了，哎，我们要去 argue 一下，看看能不能给我们退款，或者是便宜一点点再租一天。你信不信啊？倒车怎么倒成这样啊？人家直接开下来了，你看。倒车比较难。刚刚有点吓人啊！导航叫我们走一条小路，但我觉得为什么不走大路呢？然后就走了大路，然后发现暴堵。然后我就跟着别人从高速上倒车倒下来，然后在倒车上匝道，沿着匝道一路倒到小路上继续开。现在我们沿着小路开，看一下。West Grand Junction。你看这堵的，太恐怖了，这里一动不动，怎么回事？我们现在进退两难，我们租了装备，但这边堵了不动了，然后滑雪场4点就关门了。所以我怀疑我们可能到了那里可能只能滑2个多小时就回家了。怎么办？我觉得这好像真的一点都不动。我给你们看一下，literally不动。我们现在回去还来得及。我意思是你要不要？真的一动不动啊，一动不动啊！我们明智的选择走了，排个排，这排2年。是啊，我们去还板了。我们今天惨的一批，但也不算惨吧。我们租了板后就发现好像那条路彻底瘫痪了，我怀疑要么是雪崩了，要么是一辆卡车横在中间坏掉了，然后一动不动，就他们就在那边，你们一眼能看到的，停了，就一直停在这儿，然后导航显示要排2个小时队，这谁排得起啊？没办法，原来是发生了雪崩。看，哇，太危险了，是啊，太危险了，雪崩了。然后他们那里是得到消息是封路5到6个小时。天哪，雪崩封路5到6个小时，那怎么办呢？那自然因素也不是我们问题，也不是他们问题，然后到底能不能退钱呢？我们拭目以待。是的，所以雪崩是要堵5到6个小时，所以他们其实根本就没有人在动，只是他们在不断掉头回去，所以根本我们当时是去不了 Loveland。 可怕。哎，都怪前两天降雪量太大，还好我现在要感谢今天早上没有出门太早了，要是真的出门太早就完蛋了，那我们真的要卡在路上5到6个小时。所以谢谢你们今天赖床，阿里克多古达伊马斯，谢谢你们今天赖床，阿里克多。Loveland, the best. Echo. 没准我们可以去 Echo 滑，因为 Loveland
封路了，但是 Echo 我刚查地图没有封路。Plan B， 没准今天又可以滑雪了。Plan B，Plan C， 我们去 Eldora 34英里之外，我们是大概开车是开50分钟，走，拜拜。哇，我们终于到了，现在我去换装备滑雪了，待会儿见，待会儿就换 GoPro 了。carving 卡不起来，但最后那个缓坡 carving 卡的还可以，我还摔了一跤。怎么样？什么？强强。摔了一跤啊，好近啊！我靠，这刚刚那个贴地飞行怎么样？我太帅了！我现在去那个最高峰，一条大直道，特别帅。我觉得我的这个眼镜太丑了，拿掉了。这个像个 CS 土匪，哦不对，警察。我这阳光也很棒。然后我们现在去那个大直道。我觉得风声太大了，应该听不清。我们继续 rock， 太爽了。Yo，OK。到此结束。